是不是很抖？是不是很抖？我跟你说，开车最怕的就是遇到这种抖动，还有异响。像这种抖动，明明30-50块钱就能搞定，有些甚至都不用花钱。但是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今天一条视频都给你讲清楚，以后就再也不会被宰了。就比如说原地怠速车身抖，更换这个发动机机脚胶70；低速急加油车身抖，更换这个火花塞20；跑高速方向盘抖，2前轮做动平衡60；跑高速踩刹车方向盘抖，打磨前轮刹车盘60；踩油门车身抖，松开油门抖动消失，更换内球笼120；挂档的时候车身抖动，同时有哐啷一声响，更换变速箱机脚胶80；早上启动的时候，发动机舱里面有叽叽叽的尖叫声，就像这样。车子跑热以后，这个响声就没有了。你需要调整这个皮带的张紧度15。过减速带的时候，这个底盘下边有嘎吱一声响，一般是平衡感胶套缺乏润滑，抹点黄油问题就解决了。车子转弯或掉头的时候，底盘有哗啦哗啦响，更换外球笼120。原地打方向嘎吱嘎吱响，更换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30。轻踩刹车的时候能听到尖锐的吱吱声，打磨刹车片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实用？怕你记不住，做了一个表，赶紧双击收藏，免得以后去修车被坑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